Hello， 大家好，我是正正。如果说你们平时在游乐园里面看到一些人体模型，或者是鬼屋门口的死人模型，会不会被吓一跳呢？但是内心还是充满愉悦的，因为大家都知道这是假的。但是看完今天这个视频，保证你们以后看到的假人模型都会想起我今天讲的这个令人毛骨悚然的故事。其实正正也讲了不少类似于木乃伊的真实事件，多数都是恋尸癖把尸体做成了木乃伊存放在家里面，同住屋檐下面。但是这起发生在美国俄克拉荷马州的真实事件里面，这个木乃伊跟着嘉年华巡回演出了50年之久，甚至登上了电视，轰动了好莱坞。那么它是如何隐藏了50多年呢？这个木乃伊的真实身份又是什么？又是怎么被发现的呢？下面就和正正一起走进1976年的12月8日。1976年的12月8日，一档名叫600万美元的男人的电视节目的一名制作人正在公园的游乐场里面拍摄场景。在拍摄过程中，他指导工作人员安排一个假人，将其喷上颜料，装饰着脚锁。4年来，这个假人模型一直吊在绞刑架上，随意丢弃在角落里面。工作人员在移动假人模型的时候摇摇晃晃，突然意外发生了，这个假人模型竟然裂开了，而且一只手臂也折断了。令人震惊的是，那只胳膊上有一根很明显的骨头，并且通过断肢可以清清楚楚地看到人体的肌肉组织。这下这些工作人员都惊呆了，一个假人怎么会莫名其妙的变成一具尸体呢？而且是存放了好久的干尸，这可真的是比小说还离奇。随后一切工作暂停，警察、消防人员和医护人员都被叫来检查。警察和医生接到电话都以为是普通的尸体，然而赶到现场之后，他们也都惊呆了，这哪里只是脱水了的尸体啊，分明就是一具完整的木乃伊啊！随后尸体被送往洛杉矶的验尸官办公室，之后的报告得出死因是中枪而亡。这具尸体已经严重萎缩，瘦得像皮包骨，许多部位都已经磨损得面目全非了。更可怕的是，为了试用套索，他的脖子上被钻了一个洞，洞口还渗出了不明液体的迹象。胸前有铜套子弹。最初警方毫无头绪，但在尸体的嘴里有一个重要的证据，那是1924年犯罪博物馆的门票和一枚硬币。在俄克拉荷马的几位历史学家的帮助下，发现了不明液体是在1900年代初期使用的防腐液，确认了尸体的身份是埃尔默·麦卡迪。这个神秘的木乃伊背后的传奇故事随后被揭开了，他生前身后所经历的一切也都展示在了世人面前。麦卡迪出生于1880年的元旦，母亲是未婚先孕生下他的，所以没有人知道父亲到底是谁。为了避免独自抚养私生子的坏名声，麦卡迪小时候就被亲戚家收养了。等他长大以后，知道了自己的身世，变得愤愤不平。10几岁的时候就开始酗酒，后来他成为了一名水管工学徒，直到1898年经济不景气之前的那些日子都过得很舒坦。随后他没有逃过失业的命运，加上亲人相继离世，他独自在美国东部流浪。但由于酗酒的习惯，工作搞得一团糟。在1907年，他加入了美国陆军，对硝酸甘油这一炸药的爆炸元素有了最初步的了解。服役4年后，麦卡迪开始和朋友收集盗窃工具，火药、凿子、钱袋、钢锯等等，开始到处偷盗和抢劫，过上了偷偷摸摸的生活。他还加入了一个骗子集团，并在太平洋地区犯下了一连串拙劣可笑的银行和铁路抢劫案。1911年，麦卡迪和3个同伙打算抢劫一列火车，因为听说上面有一个装有4000美金的保险柜。他们迫使火车停下后，麦卡迪把硝酸甘油放在了保险柜门口，但是没有控制好用量，保险柜被炸毁，大部分钱也都融化了，只获得450美金。没过几个月，麦卡迪和同伙又开始抢劫银行，用锤子花了2个小时才打破银行的墙壁，在金库门口放了硝酸甘油装料，炸毁了保险库的门，但内部纹丝不动，只偷走了大约150美元的硬币。逃跑的时候跳上了火车，分道扬镳。麦卡迪随后来到了附近的一个牧场找朋友，开始了整天在干草堆上酗酒的日子。随后麦卡迪死于一场抢劫案中。10月4日，他和一帮匪徒计划抢劫一辆据说装有40万美元的火车，但是倒霉的是又搞乌龙了，他们抢错了火车，列车上全部的乘客加起来只抢到了45美金和一瓶威士忌，还有一件外套和一块手表。这被当时的报纸称作为火车抢劫史上最小的一起案件。麦卡迪对此很失望，回到了之前藏身的牧场，喝起了刚偷来的威士忌。他不知道自己已经被悬赏了2000美元。在10月7日的凌晨，3个警察发现了他，麦卡迪向他们开枪，在大约1个小时的对战当中，麦卡迪中枪身亡了。回顾一生，作为一个贼，麦卡迪也算是糟糕的了。他生前毫无成就，但死后却以木乃伊的形式名声大噪。后来麦卡迪的遗体被送往帕胡斯卡的一家殡仪馆里，整整6个月都没人前来认领。通常对于这种无人认领的尸体，都要进行防腐处理来继续保存，等待亲人。早在南北战争时期，防腐师会把无人认领的尸体摆放在太平间里面，不仅是为了帮助鉴别身份，也是为了宣传他们的防腐义务。当无人认领麦卡迪尸体的时候，也就意味着没有人能够支付其保管费用。殡仪馆馆长约翰逊决定对尸体进行防腐处理，还添加了砷元素
素的超强防腐剂。他给尸体刮了脸，将其穿上西装存放起来。约翰逊拒绝埋葬或者释放尸体，直到他得到应有的报酬为止。然后约翰逊决定展出麦卡迪的尸体得以赚钱。他将尸体穿上了街头服装，手中拿着步枪，将其站在殡仪馆的角落，像榕树一样支撑了5年之久。约翰逊向游客收取5美分，可以近距离的观察死者。更可怕的是，游客通过尸体的嘴巴塞硬币交门票钱。虽然在某些习俗当中，过世的人嘴里确实要含着东西才能保佑他安息，但是这种投币的方式无疑是最不尊重死者的方式。这还不是最出格的，据说有一次孩子们在胡闹，还把旱冰鞋套在了他的脚上。这个假人模型在房子里滚来滚去，孩子们还乐此不疲。这画面感让你们想象一下，这也太诡异了吧！为了增加噱头，麦卡迪还有许多艺名，比如不肯放弃的强盗、俄克拉荷马州的著名歹徒和防腐的强盗等，以及最终的千岁老人。他成功的让一家殡仪馆成为热门景点。约翰逊收到了许多出售麦卡迪尸体的邀约，但都拒绝了。就约翰逊而言，他的人类木乃伊的标本是非卖品，更何况这尸体已经成为了他的摇钱树，怎么可能轻易相让呢？5年后，这引起了嘉年华狂欢节的主办方的注意，想买走展示在狂欢节中赚钱。约翰逊不想卖掉这具尸体，但是狂欢节主办方担心某天尸体会被亲属领走，于是2个男人拜访了这座殡仪馆，声称是麦卡迪失散多年的兄弟，他们要把尸体认领回去，为自己的亲人举行体面的葬礼。约翰逊相信了他们的谎言，允许把麦卡迪的尸体带到他的家乡，让他安息。相反，他不仅没有得到安息，接下来的10几年里面，麦卡迪的尸体穿越了整个美国，不是在巡回演出，就是在去展出的路上。在盛大的嘉年华狂欢节中，他一直都是头条热门新闻，与许多重量级的人物一起出场。这个尸体也落入了想要从中获利的不同人的手中，出现在各个地方，包括拉尔莫尔山附近的游乐园、好莱坞蜡像馆和几个闹鬼的房子里。渐渐的，随着公众的好奇心减弱，麦卡迪出场的收入也越来越低，逐渐被人遗忘，最终被存放在洛杉矶的一个仓库当中。在那里，他度过了20年的痛苦。随后，在1968年，他被卖给了现已倒闭的好莱坞蜡像馆，被称作千岁老人。蜡像馆在当年关闭的时候，麦卡迪和其他正宗的蜡像人混在一起，最终被卖给了位于加利福尼亚州长滩的游乐园。在那里，他被涂上颜料，并用于夹脚架吊起来作为装饰。但其实绝大部分之后买下尸体的人也其实都不知道实情，都以为是假人模型，和尸体的许多主人一样。公园里的游客也都认为那是假人。在发现尸体的1976年，警方确认了他是麦卡迪的尸体，并将其埋葬在俄克拉荷马州格斯里的山顶景观公墓，从而结束了他四处展示漂泊的命运。麦卡迪的一生诉说了一个曲折的故事，但是看完这个故事，你很有可能忽略了一个事实：麦卡迪不仅仅是一个有利可图的人形展示品，也不只是历史上的一则奇闻异事，它也承载了一个不安的灵魂。麦卡迪生前活得像行尸走肉，走上了歧途。如果他的童年生活美满，是不是也不会变成这样呢？起码在死后可以安静的离开，成为游走在人世间真正的行尸走肉。如果那天在游乐园没有人发现他是真人尸体，那么麦卡迪可能还要继续悬挂在脚型架上当人体模型几十年，孩子们仍然会在他面前嬉戏打闹，永远也不知道他们面对的不仅仅是一件普通的恐怖装饰，而是一个真正的死尸，而且是死了很久很久的尸体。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对于麦卡迪的一生，你们有什么想法呢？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是正正，那我们下期再见。